不论是用铝片去雕刻出的灯箱，还是将鱼线缠绕在弹珠上，或是陶土捏制，这些都是原本就从事不同创作的老师们所自己创作出来的。哦，很感谢政府有办这个活动啊！我想回到以前年轻的时候，虽然我年纪很大了，可是跟你们这个年轻人在一起，我变成很年轻。虽然都是第一次碰触，跟自己拿手的艺术元素不相同，但是拥有天分的他们，在短短五天就激荡出这么多不可思议的创作品。其实我就是玩泥土啦，就像小时候，就是台东环境比较穷，然后可能我们小时候要画画都只是在泥巴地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，我去玩陶土。然后这个陶土呢，其实去玩它了才知道，原来以前我们在外面参加一个，就是 DIY 的陶土课都是假的，因为它只有教我们怎么去摸这个土，然后呢，事实上这个里面有很多细节跟功法，那个是来上老师的课以后，还包括温度的控制，还有它应该在什么地方薄，什么地方多。县府原民处部落经济科科长尼卡很惊艳，也很感动。这些老师级的学员回归到原点，重新找回创作的热情。其实我们大概就是希望说，用不同的素材，能够引导我们在地的原住民工艺家，能够在不同素材的对话中，再反思到他原本创作的素材上面有做一些新的延伸。那这一次的活动也真的是非常的成功，就是我们有不同类别的工艺家，比如说玩木头的、玩金工的，或者是玩陶、玩琉璃的，或者是一般的布之类的一些工艺家，他们在我们这样子这一次的课程当中，透过不同领域的工艺家的带领，在陶土跟这个金工的方面有新的一个参与之后，回过头来再去反思他们自己原本所玩的一些素材，有一些新的结合，我们也看到这样子的可能性。预计在明年度也将把这些作品展出，未来也有一系列的媒材创作课程，希望让台东的创作文化再提升。东森新闻范耀麟金峰乡采访报道。